是楼君，楼君带你刷牢剧。一谈起穿越剧，我们立马会想到或是啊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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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今天呢，先不讲这两部，我们要说的是歌同样好听的另一部《穿越时空的爱恋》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，我也背叛了所有。机场。穿越时空的爱恋主要讲述了21世纪的神偷小丸子和神探张楚楚在一次打斗中，机缘巧合穿越到了大明朝，邂逅皇子，谈起了甜到蛀牙的恋爱。我拥抱着当从梦中醒来，你执着的等待却不曾离开。先是小丸子，他遇到了朱元璋的皇长孙朱允文，江湖人称春光灿烂猪八戒，有头发的徐峥还是蛮好看的嘛。朱允文是个苦命孩子，从小他就失去了大爹和年迈的爷爷，相依为命，跟着27个叔叔讨生活。对于这样的朱允文来讲，精灵古怪的小丸子就是他最大的意外和惊喜。为了追求小丸子，他可谓是使尽浑身解数，拿出大明朝最高的绘画水准为小丸子画肖像。小丸子是个财迷，夜光杯、金算盘、幽梦仙枕送。小丸子要自助创业，支持天天鲜花送满整个屋子。所以到底哪个是朱允文憨的？这样的攻势，小丸子怎么抵挡得住呢？所以在得知无法回到21世纪之后，就决定接受朱允文，作为诚意，还主动让朱允文吻他。喂，吻我！你在干什么，少年？是吻？是亲亲？是妈妈？不是吻呐！你不行，让我来。为了朱允文，尽心尽力操办朱元璋的生日宴。舞女姑娘造起来，王母娘娘唱起来，生日蛋糕吃起来。虽然在我看来，这个宴会真的很一般，非常一般，但这一对的恋爱真的超甜，反正我看的时候全程都是。而和张楚楚谈恋爱的是朱元璋的四儿子朱棣，一个出场自带 BGM 的男人。不得不说，一个能成为王的男人果然很不简单。在荒郊野外把陌生女人张楚楚带回家，仅仅是因为呼唤了她的名字，为了弄清楚她的目的，将计就计，并且一脸不情愿地把她睡了。对，睡了，轻松啊。但是这一对比起小丸子和朱允文来说，明显存在着更多的问题。张楚楚是个现代人，从小接受的就是牙刷和男人不与别人共用的理念，所以在知道朱棣还有其他女人之后，就开始了漫长的吵架。朱棣很生气，张楚楚也很生气，于是张楚楚就离家出走了，之后重操旧业，做起了名侦探，哪里有冤案哪里就有他，开启了事业第二春，还成为了朱元璋身边的红人。在经历了一系列生死考验之后，这两人最终还是走到了一起。这部剧之所以经典，不仅是因为贡献了两对经典 CP， 剧里其他角色塑造的也很成功。明太祖朱元璋，史上最早吃播，最喜欢的食物烤鸭。作为一个皇帝，业务繁忙，而朱元璋为了吃烤鸭三番五次的微服私访，更是称其为外焦里嫩肥而不腻，满口清香，狼吞虎咽。不是，最后是说的朱元璋，因为他的吃相实在是……朱元璋的其他嗜好也很奇怪，比如杀人取乐。他的儿子宜文太子去世之后，大臣劝谏他不要伤心过度，于是他就把人家儿子给杀了，找画师给他画像。明明是自己长得不好看，却嫌弃画师技术不好，于是又把画师给杀了。他还喜欢对着一个玻璃瓶子哭，和玻璃瓶子读心，甚至连喝醉了都要抱着玻璃瓶子跳一段蹦擦擦。然而，皇位之争是一场看不见鲜血的战争，即使 CP 再甜，朱元璋再有趣，也掩盖不了他的悲剧内核。朱元璋去世之后，皇位传给了朱允文，不甘心的朱棣以清君侧的名义起兵，废除朱允文年号称帝，皇宫起火，小丸子和朱允文被困在其中，随着13颗行星排成一条直线，两人消失在漫天火光之中。小丸子如愿以偿回到了现代，然而，在茫茫的人海中，他是否还会跟明朝的朱允文再遇见，却成了未知数。熟读明朝历史的小丸子明知道朱允文最后是以悲剧收场，却还是爱上了他，并在最后回到了他的身边。朱允文对小丸子的爱卑微，却又那么刻苦。他说，我心里越是喜欢你，又越是怕轻薄了你。而这句话我至今仍然记在心里，感谢他为我们展现了这样纯粹又不掺杂任何阴谋诡计的感情，让现在一把年纪的我好依然向往爱情。所以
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所有，如果你想离开我就别再猥琐。我是楼君，喜欢我你就转发我，有话说你就评论我，都不干你就点个赞。